最近真的是巨热，坐在这里剪辑视频的时候，我感觉我自己身上的肉已经熟了一半。但是不管有多热，我早餐还是不怎么吃凉的东西，所以准备简单的挑一个吐司，消灭一下昨天剩下的鸡蛋。不知道你们那里现在有多少度呢？而且这种热乎乎的天气，你们会选择吃什么样的早餐？我油放太多了，所以把肉片也稍微煎了一下。烧烤酱走起，把这些酱料放在冰箱里冰，真的是太明智了。近几年柏林的天气都一年比一年热的感觉，去年有在40度徘徊，希望今年能饶我一命。没有空调的40度简直是烤乳猪，奶酪在室温之下都能慢慢的融化。把小小的炒鸡蛋放上去，咱们就差不多了。站在厨房也实在是非常的热，所以咱们就速战速决。其实我后来发现这个白色的酱是一种沙拉酱，但是对于吃货来说，好吃就完了，其他不用管。画一个快要把我晒晕了的太阳，好让我等会儿把它给吃了。再来点新买的草莓，这一次的草莓非常的红，也非常的甜，就让它代替西瓜做解暑神器啦。吃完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了，拜拜。